今天1月15日，天气晴朗，温度3.5度，虽然寒冷，但有阳光的陪伴而变得温暖。每个周末送小闺女到好友家骑马是固定的模式，刚好顺便带大家看看德国人另一种不同的田园生活。独居的好友工作之余，把毕生精力都奉献给了他的家人们，也就是他的猫、狗、羊和马儿们。无儿无女的他，动物们就是他的孩子。这是海克的狗，尼克。这是海克的绵羊 Lady Gaga 和山羊 Lily Fee 魔法仙女，好可爱，他们俩的名字。还有 Tyson 和 Claire， Halflinger 的马种脾性温和，特别适合家庭饲养。每匹马儿的身高是从马蹄到骑甲的位置来测量，并不是以马头的高度为准哦。爱动物的 Hiker 比爱自己更多，只要是他的宝贝儿们需要的，绝对优先。年轻时每年参加各种马术比赛和运动，捧回无数幸福勋章。生活简单平凡，却充实富裕。这种脱俗的生活模式超乎常人，令人钦佩。你要是看到马的时候，先让闻闻你的手，跟他打招呼 Hello Clea， 然后才可以摸摸他。走，Clea，Clea，Clea。看他们两个都跟着我。冬天大的皮毛好脏呀，春天以后换了新的毛就会特别的干净。孩子每次来就要先工作。扫马粪，然后再给马搞卫生，舒舒服服的才可以骑。小家伙负责给18岁爷爷级别的 Tyson 刷马毛，清理马蹄，伺候他之后才开始进入训练模式。在欧洲学习马术是非常普及的运动，相当于在国内学习打羽毛球、乒乓球。每次开始进入训练场时，尼古都会嚎叫一番，特别的可爱。尼可就像一个忠实的守护者，守护着他俩，守护着他的主人。海可在训练克利亚侧走，看给马练侧走。
小家伙训练 Tyson 在慢跑中止步，然后再倒退，再前进。练习后退 ，fine， 前进。看看海可家的土，太肥沃了，哇，黑豆都发亮。这种菜、种花，绝对的没得说。春天以后，他会在这里种土豆。看到快退休的 hiker 如年轻人般依然意气风发，对生活和动物的热爱就找到了他返老还童的秘籍。其实年龄只是一个数字，一个代名词，心态决定一切。这时已经结束训练的 Clear 默默地来到我身边，看他的睫毛好令人羡慕啊，这么长长长的睫毛，好羡慕呀。当马儿跟你的配合表现特别好的时候，一定要拍拍它，以表示鼓励和赞许。今天的一小时训练结束。现在给它卸马鞍。看，闺女诱惑他吃零食，跟着屁股后走，太可爱了。哦，现在泥巴泥堆里打个滚，太舒服了。现在知道它为什么这么脏了吧？太舒服了，像挠痒痒似的。啊，比逊泰森，从4岁开始就坐在马背上的孩子，如今已有了12年的骑马经验。马儿就是陪伴他成长的最好小伙伴。看上面这些马的名字，都是他曾经的家人，还有7匹马。因为这个家有了他的孩子们，所以他几乎没有外出度假的时间。这样的生活也是你可以接受你想要的吗？欢迎大家踊跃留言交流。如果你也喜欢我的视频，请记得支持、点赞、订阅我的频道。我们下期再见啦，谢谢。